好现象，第一天的早上，我喂它喂小白呢，它不吃。我把那个它那个饭放这儿来了，你看它自己偷偷摸摸给吃了，这是个好现象，至少它呢还有胃口了，对吧？反正也饿了，昨天也喂的也没吃。这是它那个鸡，我呢给它上面放了那就是那种它喜欢的那个 steak 那个东西，然后那个给它混了混，就混的也混混混的，和弄挺均匀的。我就在这买口，我也给它弄暖了。你看看吧，自己在偷摸吃了。那上那个黑的是它的那个干的那个小粒儿。那个鸡上面呢，我放了一点点水，这样的话它会那个软一点，是吧？Microwave 加热，弄暖和了，放在这儿。碗呢，还有那个它那个勺子，我给洗的特别干净，因为我怕它到时候那个不干净胃疼。你看见吗？自己吃了，说明它呢现在呢还能缓过来一点。看它在这儿呢，看它也没想去躲到后边。咦，小白，哎，你呢？我们得让他去 approach me，不能去 approach 他，因为他们猫他喜欢呢 in control，然后他接 approach，他呢，他想来 approach 你，得让他 approach 你，不能去 approach 他。